哎，咱先尝一尝啊。哎呀，就现在这小味儿哈，你都上来了。我跟你说啊，早晨在家喝点粥啥的，这小菜凉哇的。头啊，哎，去个尾儿，然后呢，咱给它中间一分为二啊，哎，那个中间再给它破一刀啊，然后给它均匀的切成小段啊，哎，装入盆中，咱切点姜丝儿。姜丝儿啊，细细的，放入盆中。哎，大蒜切成片儿啊。哎，蒜要多给啊。这个泰椒啊，顶刀切，哎呀，挺用实。咱放里啊。然后我们调个口，先给它撒点盐啊。咱加的是厨帮生抽啊，这个2斤黄瓜，来它100克。咱这是4斤的啊，哎，紫林折头醋120克，这多少得有个比例。白糖120克啊，糖和醋的比例是1比1啊。然后再来点味素啊，然后呢锅中加油啊，油热之后咱来点川椒段，来点花椒，来点陈皮，还有它炸香的啊，看吧。好，中间给它倒这里去啊。之后咱戴上手套啊，给它翻拌均匀，看吗？哦，看姜丝儿吗？啊，姜丝儿这个味儿还好呢啊。看没？这时候刚刚哎，有觉得汤不够嘛哈？好，腌这一会儿，我就4盐，哎呀就下汤了啊。最后保鲜膜咱一封，往冰箱一放啊。2到3个小时就可以了啊。